思念女儿的爱宝仰着头四处寻找着，他缓缓地站起，盯着伸进院区的野竹，伸手试图将竹子抓在手里。几次尝试失败之后，他慢慢地坐下。此时的老宋站在门口，带着一脸的难过，默默注视着爱宝的举动，没有发出丝毫的响动，因为他仿佛从爱宝的身上看到了那个活泼可爱、时刻都在牵挂着的大孙女福宝的影子。再次起身的爱宝顺利地抓到了竹子，他顺势坐下，和女儿福宝一样，一口就将竹子咬断，然后坐在原地吃起了野餐。当爱宝起身扭头看到福宝雪人的刹那，毫不犹豫地走了过去。他来到女儿身旁，左右张望着，随后一口咬过福宝手里的窝窝头，坐在女儿身边，替女儿福宝享用了起来。聪明的他一边咀嚼一边仰头，满眼都是对女儿的思念。吃完窝窝头的他起身靠近女儿，盯着福宝面前的竹子，然后扭头就要伸手拿过福宝手里的苹果，岂料苹果掉落在地，他抵着头在竹子下面轻松地找到了苹果，然后坐在女儿旁边继续享用。吃完苹果，爱宝就抱着女儿，从后到前，从下到上仔细地打量，随后趴在福宝的怀中，对着女儿的手嗅着，试图捕捉到女儿的一丝气息。此时趴在石头上的老宋一脸忧伤地用手机记录下爱宝和福宝之间这感人的一幕。就这样过了很久，爱宝依依不舍，回头看了一眼女儿，然后迈着蹒跚的脚步回了家。老宋带着沉重的心情来到福宝身边，整理着凌乱的竹子。此刻他的心里一定很难过。当他扛着竹子离开时，看到福宝的便便掉落在地上，他弯腰捡起便便，细心地把它摆放整齐。从这些细微的举动就可以看出他是有多爱福宝，因为只有从细节上才能看到彼此之间的爱与不爱。